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飞，今天和大家请个假，今天视频没办法更新了，因为的话我这边这几天一直不太舒服啊。本来的话是一些感冒啊，但是还伴随着一些其他的问题啊。本来是不以为意啊，就是这里啊，就是右边这个肋巴往下啊一点的这个位置啊，就有点痛啊。然后就是咳嗽的时候就还会咳嗽嘛，咳嗽的时候就特别的痛了，就像这样一咳嗽，就这边位置，就肋巴下面这里压着就有一些痛了，就是这样，不知道咋回事啊。我在考虑要不要去医院去做一下检查啊，还是咋回事啊？就是这样，比较纠结，所以的话，今天视频先暂停一下，我自己考虑一下要不要去医院去检查一下身体啊。就是这个，一咳嗽特别痛，我以为会很快就会好啊，然后过了大概这有4、5天了吧，一直都没好啊，就是这样。到时候看一下要不要，就是这样，好吧。然后今天视频就更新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理解。